19岁双冠军加 MVP 天才正式驾临 NBA， 刚下飞机就被火箭巨星公开质疑。6月21日，2018 NBA 选秀大会进入最后的24小时倒计时。刚刚率领皇马拿到欧冠和西甲双料冠军奖杯的斯洛文尼亚天才东契奇，在今天一早刚刚下飞机，降落在了纽约机场。19岁的东契奇穿着红色的卫衣现身纽约机场。他在最新接受采访时表示，自己非常享受这一时刻，能够参加选秀大会让他感到无比的激动。他的梦想终于成真了。在过去这个赛季里，东契奇场均能拿下16+5+4的数据，但考虑到欧洲联赛比赛时间是比 NBA 短的，东契奇场均出场时间不到30分钟。以30分钟为时间单位来看，这个数据是相当华丽的。然而刚刚下飞机，东契奇就被曾为火箭和湖人效力的传奇巨星巴克利来了个当头棒喝。巴克利在电视节目中公开指出，他不认为19岁的东契奇18岁就赢得了欧洲 MVP 能在 NBA 站住脚。他之所以能够在18岁的年纪就统治了欧洲的成年人联赛，是因为欧洲联赛球员的水平太烂，跟 NBA 远远没得相比。在形容欧洲联赛水平的时候，巴克利还爆了粗口，用狗屎一次来贬低欧洲联赛。最后，巴克利表示18岁时真正具备统治成年人联赛的球员，被他认可的只有詹姆斯一个人。